如果在山村能给我发现这么多钻石，那该多好啊！在这里钻石一点都不值钱，不过还好金块挺多的，挖多点金块肯定可以偿还那笔医药费了。我挖我挖，为了这五组金块，连我身上唯一一把钻头都挖坏了。不过这么多金子应该可以兑换不少钱，老板，五组金块能兑换多少钱？五组金块呀，五块钱。什么？五组才五块？老板，你听清楚没？是五组，而不是五个。就是五组五块钱，全钻石大陆都是这个价。毕竟钻石大陆资源丰富，钻石遍地都是，所以连带其他的钻石的价格也很低。不过五块钱你可以换一个新钻头。五块钱换一个钻石，那我今天不是白挖了？你这人怎么这么磨磨唧唧啊？卖就快点交易，不卖就走远点，别打扰我做生意。哎，那不是小胖子吗？他怎么也在这里？而且还哭得这么伤心。干了一天我才赚五块，而且还把身上的钻头搭进去了。那五百块钱医药费，我要干到什么时候才能还完？原来是欠钱还不起。对了，最近我缺一个搭档帮我一起倒卖钻石，眼前这小胖子不是最好的人选吗？小胖子别哭，不就欠五百块钱医药费吗？只要你跟我混，五百块钱就是小意思了，我保证你以后还能住洋房养洋狗呢。皮皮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只要你帮我偷挖多点钻石，很快可以实现了。钻石不是不值钱吗？而且又不能带出去，你要这么多来干嘛？那是你带不出去而已，我自有办法带出去。说吧，要不要跟我混？有这样的好事当然不能少我小老弟，而且我来钻石大陆也是为了挖钻石。不愧是我选中的搭档，和我的目的都是一样的。明天你给我带一组钻石来，你的医药费我就帮你出去了。你要的钻石我给你带来了，你快把钱给我吧。干得不错，五百块钱你拿好了，以后你挖多少钻石我就收多少。不错不错，这买卖我喜欢，这下我终于自由了。姐，我赚到钱了，这五百块钱你数数吧。想必可以啊，才两天就赚了五百块，是找到了什么发家致富的方法吗？呆呆姐姐呗。才没有什么发家致富的方法呢，姐，你想赚钱还是老老实实打工赚钱吧。不多说了，我还要去打工呢，姐，拜拜。老老实实打工两天就赚五百块，我才不信呢，这其中肯定有什么蹊跷，我得赶紧跟过去瞧瞧。